深呼吸只是放松用的，其实它是最强的稳心工具。深呼吸只是放松用的，其实它是最强的稳心工具。稳一点，你值得试试。今天试试深呼吸，好吗？深呼吸，慢慢来。很多人试过后，发现心真的稳了很多。我是阿伦，戳中了，点赞关注我，咱们下期继续把心稳住，慢慢好好活。我在这儿陪你聊聊。